我是你的好朋友杨杰，在空中陪伴大家。你所收听是快乐电台 FM97.5 新闻线上 online 直播。那杨姐今天在节目当中跟我们听众朋友做回来开讲这议题，和跟咱高雄的龙山有关系。那我们先介绍今天的特别来宾，和跟大家开讲。那邀请到是咱的好朋友，咱高雄市政府农业局我们的检验技任陈英莲陈检技。Hello， 检技你好。嗨，杨姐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是啊，今天那么透过咱的脸书直播来跟大家见面，大家有没有看到？哇，今天杨姐特别挑选了好多好吃的水果，另外这边看到金蕉，哇，黄橙橙的香蕉，啊，还有像奶鸡，还有金黄芒果、翁奶，哇，都是我们高雄很有特色的特产哈。对，那当然，我们今天谈的这个议题跟我们的从产地到通路。为农民一起拼经济，当然这几年以来，大家相信有听过一个叫做产销履历的验证了。是是是。那这个星期，即使星期一的时候，杨姐访问郭建蒙郭议员的时候，那听众朋友应该够有印象。那么是讲的产销履历的，就是讲祖三代一直到消费者的手中，这个过程都是公开透明的哈。对，这个部分。杨姐记得在日本是做得非常棒哦，对对对，那产销履历在这边跟大家做个介绍哈。那产销履历大概它主要是有三个很重要的要素哈。是，那第一个就是它的生产作业流程要符合一个叫台湾的一个良好农业规范。那产销履历它不是不能用药，但它必须要在安全的规范好使用我们推荐的药品啊，在我们这个每一种作物它有它的推荐的用药。是，然后你用的时间用的剂量好，那你的采后这个采收前的一个安全期要多久哈，它都有一个非常严谨的规定。那农民他参与产销履历的农民，他在耕作的整个过程，他就必须遵照这样的一个良好的一个作业规范好来做。那第二个就是一个产销履历的一个追溯制度，就是它整个从种植一直到采收好，那这个过程里面呢，它的所有的施肥也好，用药哈，整整甚至于它的这个翻土啊各方面，整个农事耕作的都会有很清楚的记录。Okay. 那这个记录呢，第二个就是这样的一个产销的过程的全记录，而且是全公开，就是大家在网络上面都可以看得到。那在这边跟大家看一下哈，那这个就是我们台湾的就是TAP 哈，这样的一个 TGAP 哈，这样的一个 logo 是。那实际上呢，我们在网络上面可以公开，包括我们的产品上面也可以看得到哈。Okay. 在这个大家如果看过现在在家乐福啊、全联啊或者大润发都会看到，它是本身是有一个 logo， 然后还有一个 QR code。那大家用手机呢去扫这个 QR code 或者是可以输入它的一个追溯号码在电脑上面的话，你就可以查得到这一个你买的这个产品它是哪一个农民种的，那它的整个从耕作一直到整个采收的一个过程哈，它有做了哪些事情都可以看得到哈，就网络上的全记录全面的一个公开透明。是，那当然另外它就是它本身这个整个一个验证的程序哈，是有所谓的一个第三方的验证哈，它那就是有所谓的验证公司哈，他们来协助农民呢，我们来做这样的一个验证跟稽核跟督导。那这个就是一个这样的一个产销履历。那在国外其实这个是已经是行之有年了哈，那所以现在也引进到我们台湾来哈，所以这几年其实政府也很积极的去推动。那最主要也是刚好这几年也有碰到一些食安上面的问题哈，那所有的消费者都会很希望了解他现在吃的这个东西从哪里来的，好，他有没有安全，有没有能够让他安心哈。所以产销履历上也是这几年我们非常重要推动的一个措施哈，那也希望提供给消费者那更好更安心的这个农产品。对啦，因为是安的问题，咱消费者咱平常去买物件，尤其咱讲买你买一个水果，恭喜在我们不太会去了解这个水果从哪里来。原则上我们大概有几个管道，但会买到物件，第一就是菜市亚嘛齁红魂市亚嘛齁那再可能是超市的部分齁。那目前其实在推的部分，要推这个所谓的产销履历，应该目前比较可以可行的应该是在超市里面，就是它是有完整包装的这样子齁。是这样的一个完整包装，那上面也会贴上这样的一个标签。是，那
当然除了我们刚刚看到这样的标签哈，其实我们师傅在104年也首创一个哈，因为我们参酌像日本哈，因为像刚刚也有提到日本其实在推动这个区块做得非常的久也非常好。那在日本呢，他们甚至在超市上面都会看到它架上还会有一些农民的介绍还有照片哈。那这个就是我们后来在104年我们就除了就原有的这个logo 之外，我们就把农民的照片放上去哈。看起来应该没盖恐怖，这个是黑白的。那后来呢，像这个就是这个是我们燕巢青农果菜运销合作社这个生产农民的照片哈。Okay. 那这个就是我们国宴的芭乐啊，这个是国宴芭乐，这个总统就职的这个国宴的芭乐，就是由我们燕巢的芭乐提供。青龙合作社，运销合作社，就是我们燕巢的芭乐哈，生产者叫什么名字都有张厚生哈，我们可以看得到。然后这个是在我们的燕巢，那另外呢，像这个是去年底哈，那因为有一些个别农民他的产量可能不是那样多哈，所以我们会有产销班，所以我们这个照片就有改良哈，做一个这个彩色的哈。OK， 那我们整个产销班更素细了，看起来更素细哈。然后整个产销班的资料都可以看得到。好，那当然这个是对农民来讲，当然农民他一定有他一定的自信哈，才愿意把他的照片po上来，好让你认识他。是，好，那对我们买家来讲也会更有保障，因为我很清楚我的卖家就是这一位，是是这个农民种的。那这个就是我们美农的这个闽豆哈，在去年底海滨岛啊，在去年底呢也通过产销履历的一个验证哈，赞赞。所以这个是跟大家介绍，这是我们高雄市的一些比较特殊的创。所以在农产品，我们听众朋友有办法在市上的通路上买得到吗？是像包括我们刚看到的这个青龙的这个芭乐哈，那他们都有在像家乐福这样的卖场，大型卖场卖场有上架哈。那美农这个部分也是有的，好像全联哈都有上架，所以大家都可以在这些超市的通路看到我们这些产品。杨姐发现不只是水果，像最近杨姐去因为我就爱水界超级市场，还有像是那种卖场哈，我去看一下比较一下。那我觉得在逛的时候，可能大概不要只是看价钱。像我的话，我大部分我会去，当然价钱要看一下了哈。但不过呢，我还会再看一个部分，就是它的介绍详不详细。那我发现说，像有一些牛奶。乳制品的部分它也都标示得很清楚它是在哪里的哪一间农场，甚至是这个农友落农户是谁，一动刚刚下起来，我觉得我购买意愿我就大大提升了。对对对，因为这个当然就是农民他对自己有信心，对呀、对买家也是一种保障。是啊，我卖的东西一定是好的东西，不怕你比较。所以我想我们会推出这样的一个看得见脸的标签，好的原意就是这个样子。好，那也一方面也是让农民他可以对于他的买家有更多的一个承诺，他种的真的是一个好东西，所以是分享给我的买家。是，像上次杨姐就是买，我觉得真的不错因为那时候我买鲜奶嘛，我就看到这个是标示南加台湾的古典吼，而且又它上面也很清楚，因为有一些牛奶其实它有添加，比如说多少%的生乳，多少%的可能它有加奶粉等等之类的吼。那上面当然都要标示很清楚了。那我觉得像我自己本身挑选外经的是尽量都是原物料，就是生乳的部分吼。那其他如果有添加里里扣扣的物件，请我会够加，就是让它风味提升的东西。我就不会去买，这是我啦，我的爹，我自己选择是这样。不过相对性的话，你会发现，其实它的价钱就比一般哈，我们看到的稍高一点点。对对，因为我想农民他在做这样的一个规范的过程哈，那他相而且产销履历其实每年他会所谓追踪的评核，好，那会去验他的产品，是，好，在一开始申请的时候也会就他的环境去做检验，好，那所以他其实相对成本会高一点点哈，但是我想我们本身要买让我们自己安全安心的产品，实际上这是多的一点点的成本哈，那也给农民更多的鼓励，让农民他的
更多的农民愿意来加入这样的一个安全农产的一个生产行列。嗯，不过我觉得如果今天是我是消费者的话，你边几包芭乐哦，比如讲几包芭乐，它有写它是谁种的，它标示很清楚啊，另外几包不下，嗯，我可能还是会选择有标示的那一包。 对，因为我觉得说今天给他们加的是安心嘛，比如说把它你脑壳里底要塞把它塞过来找文件嘛，对，你一定都是稍微清水冲洗一下，对，大概就是可以吃了。所以哎，这个农药的部分把关的有没有清楚，或者是它在生产过程当中有没有按照规定来做，我刚刚我觉得这个是生产者他对于产品的一个负责任的态度了哈。对，是，所以我们刚刚讲咱健护推这个产销履历，杨姐是蛮认同而且蛮开心的，因为咱对于咱的小会家的民众赶快哈将我播中，因为之前食安问题爆发的时候，就常常讲哇，咱加油，咱加物件，那也拢弯头一下你。怎么那么多？那么多的源头，你到底源头来自哪里？可能到时候要查查查，每天一报有没有？可能到时候报好几个礼拜才知道哦，原来是谁这样子。是，那代表说，其实它的整个流程是不是很严谨的，而且不透明的。对，我们消费者没有办法知道的哈。那目前其实，在高雄的话，通过产销履历的户数多吗？我们高雄市政府呢，其实早在101年的时候哈，那个时候就其实有一个洞悉到说，未来整个这个食品安全哈，会是我们一个市政很重要的一个目标。所以我们在101年开始，其实就投入了我们自己的公务预算，那么来辅导我们的农民加入这个产销履历验证的行列哈。那当然这么多年来大概成长了非常多倍数了哈。那到年底的时候，大概刚刚也有提到713户，那今年还会有100多户的这个农户加入啊，所以我们预计到年底可以超过800户哈，所以可以说是全国验证户数最高的一个县市哈。那当然这也是很感谢我们的第一线农民哈，他愿意来认同这样的理念哈，来加入产销履历的生产的一个行列。是。当然在品项的部分，当然高雄刚刚杨姐也有提到我们高雄有很多的水果哈，实际上高雄像芭乐、蜜枣、玉荷包，这三个是全国产量最高 的。那因为我们南部是比较属于热带的地区哈，所以我们高温多湿的环境，所以我们这边其实高雄是以热带水果是我们的一个强项。那当然除了热带水果之外，我们还是会有一些蔬菜的生产哈。所以从早期的这些通过验证的，除了像荔枝、香蕉啊、蜜枣、小番茄、番石榴这些特产之外，那当然像稻米啊、红豆啦，好这种黄豆这一类的也都有。那这几年也有增加了像敏豆、丝瓜、龙须菜等等这些蔬菜类哈，所以其实东西都还是很多元丰富这边有一张照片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哈，包括像丝瓜啦、南瓜啦还有包括我们刚刚看到的芭乐哈，都是有通过产销履历验证的一些作物啊所以几条菜龟嘛是爱产销履历。也可以通过产销履历的验，所以很多的作物、很多的农产品其实都有哈，那也方便大家可以选购到这些安全农产那当然全国也有非常多的其他县市的一些优质的产销履历农产品哈，当然也是希望我们的消费者能够多多的来选购哈，那你的选购就是给农民最大的支持哈，让他们能够继续的以生产这样的一个动力哈，是支持他们那也吸引更多的农民来加入这样的行列。我想问一下陈简记，我们在推这个产销履历的时候卡萨农民应该东西，我觉得农民是很辛苦的，他们一生投入在农事上面的，希望种较好、品质较好的物件，吼，让咱的消费者一旦来享用。那当然，自己的收入相对性也是提高。但是在这个产销履历的推动过程当中，我们必须每一个步骤都要记录的非常详细。对，农民的部分应该会给加在慷慨。对，他会多很多的工作在记录上，然后在一个是记录，那当然现在的会尽量多去修改整个记录的方便性是就是慢慢的包括可能透过照片的上传让他们越来越容易来做这样的记录或者是有些像美农的部分，他可能有些农民他年纪真的大
哦，他真的没有办法叫他去敲电脑哈，所以通常都会请他记录在纸本上面，然后会有可能农会的工作人员来协助他把它登录到电脑上面去啊，就透过很多的方式来协助农民解决这一块的部分哈。那当然最重要的是，其实在整个生产过程当中，他一定要符合我们整个一个良好的一个作业规范。是。那产销履历过去其实他推动了这样的一个工作很长一段时间哈，它并不是现在才有。那但过去当然它在推动上会遇到一些瓶颈，然后最主要就是它会有一些验证上面的一个费用的支出。那当然这样的一个费用支出，如果在它的销售上面的成绩能够cover 过来的话，当然农民都会很愿意。所以当然，所以刚刚也是一直呼吁，就是我们消费者要认明我们这样的一个标签哈，能够来选用这样的产销履历的一个农产品。实际上它就是我们用实际行动来鼓励我们的农民来加入这样的一个生产行列，那他们能够有好的收益，他们就会更愿意投入这样的一个生产工作。Okay， 对啦，咱嘛是爱各家农民鼓励一下哈，那给他鼓励一下，尤其他愿意投入这些心血，你看一个记录哈。说实在，我就记录一样东西是非常花时间，对，而且要很细心的工作。你如果说不愿意真的用心投入在这个农事上面的话，你根本不管一开一得洗干，因为可能自己种就忙不过来了。对， 对， 对，那你既然愿意加入，代表你有心，是要为自己的农产品负责。对对对，尤其我们遇到很多的农民啊，其实他们并没有要求政府要补助，因为他们就是会觉得说，哎，这个是一个很好的一件事情哈，然后他们愿意自己愿意来投入哈。那当然现在有比较多一些比较年轻的农民加入这个农业生产的行列，他们就是对于这样的就会有比较多的认知哈，比较愿意来投入这样的一个生产工作。那我觉得这也是一个非常值得我们庆幸啊哈。他所以我想我们未来在市面上可以看得到这样的一个安全农产品，那有标章有验证的农产品会越来越多。是，希望咱真正吼会当买到这么好的物件，都是咱爱多多感恩的农民鼓励一下吼。当然，很多农民朋友真的很辛苦哦。如果你有听节目，你也有在听咱这波吼，你有在见着诶，咱这好朋友吼，真的给你吼比一个赞吼，你真有够够的吼，你家真好吼，吼见下你家这好食的水果加蔬菜吼，让我们的百姓可以享福。大家真的吼辛苦啊吼。因为时间关系，咱先休困一下，等一下呢，下个段落再跟陈一年、陈简记继续开杠，等会马上回来。别怕，我来去配电箱看看咧。最近厝的那一直在跳电啊，可能是线路伤久啊啦。咱若是找合格的电器新装业者吼来检查，较有保障。合格电器新装业者，要安怎找？免烦恼，只要上网络查询合格电器新装业，伫合格电器新装业资料查询网站输入所在地就会用得啦。以上广告由经济部能源局提供。天气热，咱要食啥？胃口阁无好，有年岁人绝对胃口无好啦，食拢食袂落去。所以大众特别今日阁甲你推荐吼，咱有经过检验、经过认证的台湾罗麻啦。大众在那里播讲食台湾罗麻啦。咱台湾罗麻不但内底有胶质、有蛋白质，即、這个热天你会当啊清炖一下呀。什么电锅拢会使啦，伊拢甲你配好啊，你水放落去尔，你电锅吃一下，安得就当吃啊，阿免阁加什么物件拢免，足方便的。老夫老妻担心的长辈，厝的囡仔无咧照顾，而你家己倒电锅内底吃一下，你就会当食到清炖的即个台湾罗麻。大董一再甲你保证，咱台湾罗麻上盖补啦哦。热天叫做热补啦，所以你紧卡电话卡0800-893-8930800-893-893，会记你个小姐叫你个讲大董的推荐我吃这个台湾罗麻。神农好食，健康蔬果就在神农市集农特产展售。9月9日、10日下午3点到晚上9点，拉拉队捷运站前公园，安全认证农产蔬果，高雄在地社区一日农夫体验游程不尔力哉，还有平间蜂蜜产品，尽在神农哦！来神农，好吃好玩又好买。以上广告由行政院农委会农粮署指导，高雄市政府农业局提供。温孙哈，祖先上阿莲花煮的素心汤，一天一撮人来啉汤，好不好？先生，先生，医生，看你多多谢。这个跌宕真的很严重，震度五级耶！阿妈，他拄啊跌宕哦，告诉我的该失去啊呢。阿妈有微电脑瓦斯表，
我把我漏气折断、超时折断、地震折断三大安全功能，拢在保护阿妈啦。丢啦！叮当拉斯表，干为电脑啊！以上为经济部能源局广告。来哟、哦、来哟、哦、来哟、哦！有一个足好的消息，恁若是拄到有啥咪种困难，而且有一个足好的方法，就是咱家己每一天的好念头，嘛是咱每一天所做的功德。在咱要困之前，念回向文，回向予咱家己的万亲祭祖，予咱的祖先，咱家己的心内会搁较平静，身体会搁较健康。若有需要这张回向文的人，阮会当免费甲你结缘。0733542333。真心关怀，迎接未来，快乐联播网，予你精彩无限的快乐台湾。等到这么很灵，时间中到十二点三十三分，中午十二点三十三分，你所收听是快乐电台 FM 九七点五新闻线上 online， 我是杨姐，在空中陪伴大家。等到这么很灵当中，咱邀请是咱好朋友，咱高雄市政府农业局我们的简政记政陈英莲、陈简记在节目当中，很快大家开讲，很快在农产品有关的这个议题哈。那么透过咱的网络脸书当中做直播，咱听众朋友透过咱的脸书会当。快点！今天给咱直播哦。其实很多的节目，只要是直播，杨姐跟你讲，今天其实很长吼直播，咱得当用咱的手机啊来看今天的直播吼。那今天看到哦，赏心悦目吼，像现在是奶鸡，哇，又红又好吃又甜哦，奶鸡。那还有香蕉等等的吼。那高雄农特产真的很多，杨姐只是挑几样吼，让大家可以在中午时候先看一下吼，刚刚讲哦，真正好吃吼。那当然，今天我们谈的这个产销履历的验证，刚刚上个段落很啊，陈简记嘛，我开杠，这个产销履历是为了让我们的农民更安心、更放心。对，当然消费者也是更安心、更放心。那我们的农民的部分，他也可以很一五一十的把他的。这个过程记录下来，其实安尼马加北到高级瓜代机哈，说实在也是这样子的。对，我们其实也会跟、因为农民常常刚开始，他们都会很抱怨说啊，我都拢有叫波来折哈，啊，他们写下下下这边冲上，因为当然对农民来讲拿锄头很简单，对，拿笔很难，很好，那加上他一整天的农事工作，他其实很累，好，坦白讲是很累，那你还要叫他去做这些事情，但是我们通常都会鼓励农民，就是说，因为这样的一个记录哈，本身除了给消费者看，也是。是给农民自己看，好，因为你每一期做耕作呢，其实在整个施肥啊，或者是病虫害的防治啊，或处理上面，都会愿意我们天候的关系嘛，好，你一定有不同的状况，好，那每一次有不同的处理的方式，那这个记录其实你都可以，因为在电脑、在网络上面，你都可以回溯，好，那你就可以有一些经验的累积跟传承，是，好，那不然你记在本子上，那个本子如果在淹水、很挖皮啊，不见了，那你可能就查不到了，好，所以其实这个记录就是一种经验的传承，那这是对农民来讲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的他的工作上面的记录，所以这部分我们都会透过这样的方式去鼓励他哈，这写这东西对他也是有好处的，也是有好处的，对，也是有好处的，所以一方面让消费者能够看得清楚，一方面他自己留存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生产的记录。是啦，因为咱其实。恭喜在用头壳记，真正吼拢会袂记嘞。像杨姐，我自己本身就很有经验，比如讲给那个买什么自己很有感觉，因为当下你还觉得说印象深刻。可跟贵贵刚聊，你的北街公啊，我当时我讲贵刚到底开我这期没像你一样吼。像杨姐昨天晚上就是在那边记账吼，很多时候都会忘记。对对 对, 對，你时间久了就忘记。那包含其实像农事的部分也是这样子嘛。对，你可能用头壳记，怎样给那个五座亚肥，哎，可能贵贵刚哦，我到底贵刚讲不一样，所以有时候农民是大概掐一个时间呢，哈。对。那如果说可以准确的记录下来，我觉得也是好事啊，蛮喜厚待见。那我想问一下陈简记，如果我们的听友，但我只光田中平有五代这些的哈，有在务农的朋友，想要加入产销履历的验证，有没有一个方式让我们听众朋友可以来洽询，或者是用什么样的方法可以来申请？
OK， 那产销履历呢、嗯？基本上我们刚刚提到它是属于第三方验证哈、嗯，所以它会有一些验证的单位，嗯，包括有些是大专院校，那有些是民间的公司，那这些其实都是经过农委会有同合可的这个验证的单位哈，在我们产销履历的资讯网，这是农委会所建制的，都可以查得到，他们全国都有服务。嗯、那通常针对我们高雄市这边呢，我们有特别的一些辅导的一些工作哈、嗯，那当然我们毕竟是单隔用期啊哈。所以我们辅导的对象当然是我们的市民朋友、嗯、那另外就是你的农地也必须在我们高雄市高雄、嗯、哈。那如果说对于这个产销履历想要加入产销履历的行列的话哈，都可以跟农业局这边植物防疫暨生态保育科这边来联系哈。那、嗯、包括我们本身也有一个辅导的计划，好像我们今年就预计要辅导100多位的这个农户、嗯、农来通过这个产销履历的一个验证的工作、嗯、那就是农民做这边有听众朋友，如果真的对产销履历这样的一个生产的方式有兴趣的话，都可以跟农业局这边来联系、嗯、那我们的电话是07-799-5678-6157，是，哎，那这是我们农业局的植物防疫暨生态保育科，是专责在处理这个产销履历推动工作的单位。OK， 这是咱农业局吼在推动产销履历验证，咱听众朋友会当来卡电话吼07-799-5678-07-799-5678吼，那分机是6157。其实咱刚刚农业局来做联络，如果说你真的忘记分机也没关系，打电话到农业局，他一定会帮你转过去嘛。对对对，因为这个有专职的科来做。对，有专职的科。那另外就是农委会其实在这几年呢，他、嗯、也针对农林渔牧哈，他都有培育所谓的产销履历的一个辅导员。嗯，哈，那很多的有的辅导员他甚至于本身也是农民。哦，那就是说你在可能在生产的过程，因为我们在整个生产过程它必须符合一些良好作业规范、嗯、是，那不同的作物呢它必须遵照这个房检局这边所公告的一些安全的用药、嗯、推荐的用药来处理，如果说有病虫害问题的时候、嗯、那我们很多的辅导员其实他就是第一线生产的农民或者是养殖的渔民、嗯、所以他可以就他们自身的经验来协助我们其他的农民哈，看怎么样用这个安全的方式来做生产、嗯、好，所以这一块也跟如果你有需要这样辅导员来协助的话，那也可以跟农业局这边来联系，我们就会推荐、okay. 好，就是你们就近的这些可以协助的辅导员来帮忙我们的农民、嗯、是。所以我问一下陈检机，就是产销履历的验证，除了种蔬菜水果的，那像若农鱼或鱼也有，是鱼也有，哎，水产品也有，水产品也有，水产品也有，畜牧也有，畜牧也有、okay. 对，这些都有，所以就是如果农民朋友不管你是农林渔牧哈、嗯、那你对于这样的一个验证有兴趣的话、嗯、都可以跟我们来联系。 OK， 好，那我想问一下陈检机，很多的听众朋友其实透过今天的开讲，今天我们的谈话当中也对我们高雄的农产应该有加多信心嘛、嗯、那我们从哪些管道可以买到比较优质的高雄农特产品？哦，是我想要买高雄农特产品除了就是当然有一些像特别产销履历的产品哈，现在农委会也有辅导很多的大卖场、嗯、有开设所谓产销履历产品的专区、嗯、好，包括像家乐福啊、大润发啦、嗯、好爱买啊，或者是全联哈、嗯、他们我们都可以看到有一个专区，那就有一些我们来自全省各地好的这个产销履历的农产品，当然不一定是高雄的、嗯、高雄的也有在其中，那这个都可以安心的来选购哈，即便它不是高雄生产的也没有关系哈，那这个都是我们全台湾这边在地的这个农友他们所生产的安全农产品。那另外呢，在我们高雄市，我们在联市谈判哈，还有包括我们的这个邮局哈，中正路的邮政总局这边都有我们高雄物产馆，嗯，那边也可以选购得到。那另外呢，我们每个月在我们的奥斯底公园哈，就是在这个神农路这边、嗯，我们有一个神农市集，是，好，那也会邀请我们这些有通过验证的农民哈，一起来做这个展售，嗯、所以大家都可以到这个地方来做选购。那当然，我们除了这种比较传统的通路之外呢，那我们也希望把好的东西哈推荐给中北部的朋友，嗯，好，所以我们在上个月呢，我们就有邀请了几个中北部的一些团扇业者哈， okay. 包括绿美研究股份有限公司哈，是属于这个新农集团哈、嗯，那个松康超市他们的体系哈、哦，那他们的一些采购的这些主管
啊，这是因为他们也是中部最大的一个团膳业者。那另外我们也邀请这个电商在台北哈，那做得非常好的一个电商销售的这个业者是果物配，嗯，他们的执行长是一个非常年轻的年轻人做电商的。OK， 好，那他们也是做很多鲜果部分的一个宅配工作。那另外还有网络龙头，像包括东森购物，啊，他们现在也开始有要走这个进军这个生鲜的市场。哦，在生鲜的部分，那所以我们在上个月我们就邀请这几个中北部的业者哈，那实际到我们南部这边来哈，包括去芭乐，还有去这个香蕉啊，大寮那边的一个香蕉的一个分配厂哈，分装厂这边来参观哈，那让他们去了解我们实际上这些产销履历农产品的这个第一线生产的一个状况啊，跟它运销的一个情形啊。那当然也希望就是说能够吸引这些中北部业者的注意，那个让我们的产品呢能够有机会进入能够让中北部的消费者啊也能够吃得到。OK， 好，这是单。加在蓝铁中朋友哈，越来越多的福气，就是可以吃到更多好吃的我们高雄在地的农产品哈。啊，东联蝶那的神农市集，刚刚其实说到神农市集，对对对，这礼拜有办，对对对，跟大家预告一个好消息哈。那这个神农市集之前都是在那蝶拉巴队哈，哎，我们的捷运红线凹子底站四号出口。那目前我们从上个月开始，我们就到这个凹子底公园啊里面来举办，让大家因为公园里面比较有树荫哈，那大家有比较好的一个购物的环境。那每个月原则上我们会在每个月的第一个礼拜六跟礼拜天哈来举办哈，当然有时候有碰到一些其他的活动撞期的时候会做一点延后哈，但是原则上大概都是这样。那我们在九月的时候，就是我们这个礼拜六礼拜天9月2号9月3号那下午的3点到晚上的9点好，那就我们的神农市集会在奥斯底公园这边来举办。是，那我们每个月的这个神农市集哈，当然主要都是我们高雄的这个农特产品哈，农渔畜产品最主要。那另外我们也会邀请南部县市哈，包括嘉义、台南还有屏东好的一些农产品也会来共襄盛举哈，所以大家可以在这样的一个很这个悠闲的一个午后哈，假日周末假日的午后，那来逛逛我们的神农市集哈，那也可以来选购我们南台湾最在地最好的农渔畜产品。OK， 我跟简记确认一下，是这个礼拜六日吗？对，是9号10号。这礼拜六日是9号、哦、10号，是2号3，9号10号，9号10号，搞错了，对对对，是是是9号10号，所以打给好，对，这礼拜哈9号10号可以在我们的神农市集来逛一下哈。那当然了，我们很多的通路都有我们高雄在地非常棒的农特产品，也把那听众朋友哈，经过今天的这个访问哈，可以多多的支持有产销履历验证的这些农特产品哈，也把大家吃到健康也可以哈来支持我们的农民，用行动来支持哈。而今天呢，非常感谢咱的好朋友，我们高雄区政府农业局我们的检验记者陈英莲陈检记来到杨杰节目，感谢您陈检记，谢谢谢谢，也感谢听众朋友收听，我是杨杰，我们下回再见了，拜拜。